今天我是来给你们解压的。有宝子说贴钻为啥不用大号工具，那个你以为我不想吗？就比如蓝胖子，很多都是一个一个的，也没法用大号工具呀。行吧，既然你们要求了，那今天就贴这种大面积的，全部都用大号工具来贴，咋样？先把一颗颗分散的小钻集中在一起，再用工具取钻，也不哇，你们想看我贴哪个？在评论区留言吧。